在牛市口这边给你们找到一家宝藏牛腩堡，就是这家范咪咪牛腩堡啦。如果说牛腩堡有段位的话，那么范咪咪牛腩堡在我这儿简直就是王者级别的。他们家的牛腩堡、牛杂堡都是现场炖出来的，直接在小院里就可以看得见，端上呢还咕噜噜的冒着热气呢。一定不要错过他们家的甜品小吃，颜值超高，而且均价才几块。绝对不能错过的就是他们家的芒果肠粉。肠粉有一股淡淡的奶皮子香，再加上清甜的芒果，好吃又不甜腻。他们家的饮品也特别适合夏天解暑，一边吃着热气腾腾的牛腩堡，一边再喝一杯饮品，真的是太舒服了，就特别适合拉上3、5好友来这儿聚一聚。而且他们家的环境也是相当不错，坐在大树下面，椅子一摆，就很有老成都的那种氛围感。现在他们家还推出了7月6号直播间抢68元双人牛杂堡的活动，心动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